大家好，我是面具人。中东出大事了呀！面具人已经很久都没有讨论过时政类的问题了啊。但是最近这个阿富汗的新闻和局面，让我的心里面受到了很大的刺激，所以呢，我决定不吐不快。那今天咱们就来讲讲这个事儿啊。财经类的消息，面具人放到节目的后半段再讲。然后呢，顺便告诉一下大家，转发今天的这个节目到3个平台以上，就有机会获得价值$500的鱼类 XC 蛋蛋。不仅如此，我还会特别的抽取一个人，赠送100个香蕉猴子币，这个可是价值至少$400的好东西呀！还有被动收益，而且呢，以后这个香蕉猴子币翻倍了以后，你赚得更多，是不是？只要你转发面具人的节目，就有机会获得这个大奖。转发要附上的短语，我会留在下面的留言区里面啊。那好，节目开始之前呢，新来的观众朋友们，点赞、订阅、打开小铃铛。好，咱们先来说新闻。塔利班以惊人的速度全面的控制了阿富汗了。比较有意思的是，中国政府似乎非常的激动，并且呢，全程的直播，还在墙内洗白塔利班。大家看看这些留言，都是中共的这些五毛网军美化塔利班，甚至呢把塔利班都说成了民主斗士了。大家都知道，中共向来是谴责别人干涉内政的。可是呢，面具人我就想说，阿富汗政府在的时候，中共就已经多次接见塔利班政府领导人，并且称之为阿富汗塔利班政权，把合法政府视而不见，却要单独建所谓的恐怖反政府武装，和塔利班去商讨反恐。面具人我就想说，反什么恐？塔利班他自己就是恐怖组织呀，911 IS， 对不对？很多墙内的人是只能看到中共洗白塔利班、赞美塔利班的事儿的。可是塔利班在大街上处决那些个没有包头巾的女人，这种新闻中共是绝对不会告诉你们这些可怜的墙内人的。面具人我这儿还有视频呢，但是呢画面太和谐，我不能在这里放啊，我只能把这个视频放在我的观众群里面或者我的会员群里面啊。其实塔利班拿下阿富汗是中共称霸中东的重要步骤。大家看图啊，共产党在国内也是大肆的造势。现在塔利班已经被洗白成了维护中东正义与和平的使者了。事实上呢，塔利班搞了很多残忍的极端手段对付自己的老百姓和意见人士，比如实行，还有各种各样的花式的处决方式。我看到网上有声音谴责阿富汗政府太软弱了，不跟塔利班血战到底。在这里啊，面具人我想说一下啊，说这种风凉话的人，你有没有考虑过你自己的家庭，你自己的孩子，你会不会把你的孩子送去跟人家血战到底？你不会的话，别人也不会。而且呢，塔利班政府的背后是谁？全球最强大的国家之二，中国、俄罗斯。阿富汗的背后又有谁？北约散了，美国撤了，库尔德团灭了，你说这仗怎么打？当然打不赢，何必徒添杀戮，白白送死呢？更别说中共现在贯穿了一带一路了，在陆运、商贸、武器管道、军事阵地上一路建设下去了，几乎都是中共的地盘。顺便呢，中国共产党还可以联合当地的权贵割韭菜。有了强大的军火保障、运输保障，这边的人民是无法反抗的，更别说有源源不断武力支持的塔利班政府了，对吧？在一带一路沿线上的各国、各路诸侯啊，他们配合共产党了以后，他们有了强大的武力了以后，他们握着枪杆子了以后，他们对着老百姓就是想怎么割就怎么割，不行就杀，不生孩子也可以让你生不如死。要你死你就得死，要你不死你就不能死啊！要你生孩子你不生，就搞得你生不如死。这就是复制中国模式嘛，对吧？这样就可以保证世世代代的奴役。你别说古代搞什么奴隶制，古代搞奴隶制是很容易被推翻的，因为古代的这个农民呀、奴隶呀和当官的权贵，他们的战斗力差距并不大。你有大砍刀，我有板砖板凳，对吧？可是呢，现代就不一样了，人家都拿飞机大炮，你拿个板砖去砸飞机大炮吗？你能砸得了吗？是不是？
所以中国模式就可以保证一带一路沿线上面的各路诸侯贵族可以有绝对的强大的信息武器、军火武器、高科技监控，来把自己的韭菜千秋万代、世世代代的死死的奴隶下去，割韭菜下去。所以呢，跟中共搞一带一路，搞这种千秋万代的蓝图，这才是真正的霸业。你作为当地的权贵，看到这种蓝图，你也会心动的。给你的家族，给你的孩子，永远奴隶一片人，永远让你的家族世世代代兴盛富贵下去，永远的衣食无忧，你愿不愿意？你也愿意。反过来看美国这边呢，自由民主阵营这边呢，美国抛弃阿富汗，其实北约也迅速瓦解了。这个事儿的头呢是由川普开的，可是呢，川普他是民选总统，他为什么要这么做？是有他的道理的，是有他的原因的，因为他要满足民意选票，他才能干下去。拜登也是一样的。所以呢，美国撤军的根本核心原因是美国人、西方阵营的选民不愿意再继续投资中东市场了。这些人输在了自己的自私，而共产集权国家不一样，他们不用考虑民意，这个民众的钱想怎么拿就怎么拿，拿来了就可以无限无底线的，没有上限的去投资到中东市场。这样的话，一边呢是受人民限制，一边呢又可以源源不断的割韭菜、输送子弹。长久下来的话，这个自由民主阵营肯定是打不过这个集权独裁阵营的，更别说那些这些被煽颠的民选政府那些当官的一看到中共给的这个千秋万代的奴隶事业这么的诱人，反过来看我这边当什么民选领袖、民选官员，还要被这个民众骂，还要被人家怀疑，我还得争选票。那在这些人脑子里面反过来想一下，我争你大爷的全部都拿枪口给我指着跪下当奴隶，多好的，高声喊我的万岁，多好的，是不是？当然了，西方阵营不愿意继续支持中东市场，和这个总统的个人格局和个人的引导也是有关系的。咱们就来说川普，川普他是这个小商贩格局，他对世界的局势判断不是很准确那拜登呢也让我非常的失望，真的我感觉他有点老年痴呆了，他也没有足够的魄力破局让美国重塑世界信心，反而呢美国在这2年一次又一次的抛弃民主阵营的盟友，库尔德、阿富汗、缅甸之类的，这又会让共产党的诛心战术进一步的成功。你们仔细看全世界的民主阵营继续右转，各自为战，再配合煽动那些什么自私主义保守孤立主义的外宣，颠倒左派和右派，故意抹黑左派，说右派是好的。可是呢，大部分的这个没文化的老百姓，他也分不清什么是左，什么是右他们以为这个保皇派、保守派的右派是好的，所以呢，他们都被骗了，去支持右派，然后呢，全世界就变得越来越不自由、不奔放，越来越保守。这就是文宣战的厉害之处。最终呢，把这些国家呢全部弄成了保皇派，支持保守主义，支持这种自私主义，然后呢，再把这些国家的官员、诸侯，引导，让他们完成奴隶制的转变。你们看好了中共的一带一路，它主要是以陆运、铁路运输为主，那么陆运、铁路运输又是以烧柴油、烧燃油为主，所以呢，这次拿下中东的石油管道，对中共来说是如虎添翼而且呢，有塔利班配合了以后，他就可以在这沿途布置导弹地雷和游击队，谁也以后都别想侵犯他的这个领域了。我们仔细的纵观共产党这几年的国际战略几乎没有犯过什么错，真可谓每次都赢，真的是每次都赢。共产党没有骗你们。咱们反过来再看看川普、拜登，这俩人几乎就没有做对过什么事情。面具人，我本来之前对民主党、对拜登抱以很大的期望，认为他能够继续奥巴马，包括前任的一些对国际比较有支撑力的这种战略。可是呢，拜登他依然是承袭了川普的这个
保守主义、孤立主义的路线，对吧？东南亚战略他没有管，缅甸被抛弃了，对吧？然后中东这边，中东市场也丢了，等于说美国现在的影响力范围被缩到了一个最基础的领域了，就剩美洲跟欧洲了。美洲也不是完全的，美洲被中共也侵蚀了一大半了，对不对？所以美国的国际信誉和影响力也跌至了战后的谷底了。反过来看习近平呢，习近平真可谓已经成为了千古一帝了。毫不夸张地说，习近平的功绩是汉人帝王史上最高的了。咱们来看，目前中东、南海、瓦坎达、东南亚、香港尽收囊中，其丰功伟业已经超过了毛泽东了。习近平已经成为汉人历史上扩张能力最强的帝王了，没有之一。哎，世界要大乱了。总之呢，在这乱之前，先多赚点钱，享受点好日子吧。以后呀，会越来越恐怖。至于反抗呀，反正面具人我一直都在反抗，传播真相，把我知道的中共的这些套路尽可能的广而告之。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做啊？OK， 再给大家说一下面具人昨天介绍的这个香蕉猴子币 IPSWAP 啊，昨天到今天呢，它已经迎来了20%的涨幅。我在会员群推的时候，这个香蕉币是 3.3 左右，做节目的时候呢是 3.5 左右，就是我昨天那个节目第一次提到这个币啊，我当时提的时候它也只有 3.5 左右。过了一个晚上呢，现在这个香蕉猴子币它是$4左右啊，最高涨到了4块多了，4块1吧。也就是说，第一时间追面具人节目的打开小铃铛的人上车及时的话，你们在一个晚上的时间就已经赚到了不少钱了。不过呢，这个币呢，面具人我不打算把它短期卖掉，我打算长期持有它。所以呢，我投了150个 BNB 进去，就留到等它涨到2倍以上再卖吧。反正它的被动收益年化收益率也是很高的，每天呢我还能领几百刀，也挺爽的，对吧？而且这个币没滑点呀，我随时都可以买卖，我交易不亏损呀。它还有一个好处就是这个币是正规项目，合作的商家非常的多，它上面可选的币种、可兑换的币种也是非常多的，这就是它的知名度和实力的体现，稳定性是很好的。所以呢，我就打算这样持有，每天吃被动收益，等它翻倍了以后，我再考虑把它出手吧。好，咱们再来看一下比特币，今天啊又涨到了$47,000的大关啊。面具人，我现在要给你们说一下，从现在到月底的一个操作思路啊。我个人预判啊，这个月之内啊，比特币始终会在48000到44000之间走来回。所以呢，各位观众朋友们，这个月有想做短线的，可以等大盘接近48000左右就跑，到了45000左右的位置再把它接回来，就这样来回做短线波段。其他的币 AXS、Cake 之类的也是类似的思路，按照大盘的比例去调整就好了。消息就这么多，如果大家想要了解更多的有关于香蕉猴子币的玩法以及最新的潜力项目的，请看这是我的 LINE ID Maskman996，添加我办理入群手续。OK， 祝你好运，拜拜。